今天我们做一道好吃的酱油炒饭。好吃的关键在于食材的搭配和炒制方法。再摆个造型，是不是看着更有食欲呢？下面我们看看用的食材：鸡蛋、玉米、青豆、虾仁、胡萝卜和米饭。胡萝卜切成小碎丁儿。这几种食材的搭配，第一，营养丰富，第二，色彩还漂亮。美食的标准是营养丰富，既好吃又好看。对，还有洋葱，把洋葱也切成小颗粒。洋葱是一种深受欢迎的蔬菜，无论荤素搭配都很美味。下面打两颗鸡蛋，将一个蛋黄放入米饭中，搅拌均匀，使每一颗米饭都裹上蛋黄液，这样炒出来的米饭才有蛋香味和颗粒分明的效果。其余的两个蛋白一个蛋黄打散炒制，这样炒出来的鸡蛋更酥脆。下面焯一下青豆，水里放一小勺盐，水开煮三分钟即可捞出。下面先炒鸡蛋，放入适量的油。炒鸡蛋的锅温度一定要高，否则就会粘锅。鸡蛋炒得要相对嫩一些。盛出备用。锅子不用洗。继续加适量的油，油温五六成热，把虾仁放入炒熟，虾仁很好熟。炒熟盛出备用。下面先把蔬菜也炒一下。先炒胡萝卜，经过油的炒制，胡萝卜素才更多的被激出，所以胡萝卜尽量炒着吃。再放入洋葱，一并煸炒。再放入青豆、玉米，它们都是熟的。最后就是炒米饭，放入适量的油，油温三四成热，放入米饭，小火慢慢煸炒，火不能大，否则米饭还没炒开就糊了。米饭软硬都可以，只要看个人喜好。米饭炒开，加入调料，放一小勺盐，一小勺白胡椒粉，放入生抽半大勺，充分的煸炒均匀。再加入半小勺老抽，充分的煸炒均匀。
最后把炒好的蔬菜全部放入一起煸炒，还有鸡蛋，最后再把虾仁放入，煸炒均匀就可以出锅啦。瞧着香喷喷的酱油炒饭，多有食欲。好吃的炒饭是经过一步步各种单独炒制，最后再融汇一起煸炒，这样就非常的入味儿。我们再做一个摆盘，把虾仁放碗底，把米饭放中间，压紧实一些。上面扣一个盘子，把米饭翻过来。哇，好美味的炒饭呀！刚好做了两份儿。我们来品尝一下，口感醇香，米饭筋道，太好吃了。喜欢炒饭的朋友们一定要试试这个炒法哦。谢谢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。